就是挖半勺胶水，我用的是康汇浓缩，然后加一点温水。第一个黄色的色素没有的可以不加，这样就是为了让那个成型效果更明显，所以给你加色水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去厨房拿一点盐。失败了，它成型了，但是很糊手，但是这个真的可以成型，这个纹路都和那种硼砂水成型的不太一样。